未来不是这个到几点？这都是7点到几点？这都不是7点。未来从7点到几点？咱们就这个。我看那档口完事了。来，你找到了，来，不了，来。啊，可以。我这个。喝咱们的。啊，哦，sorry。对，那就要走。妈妈，那我们寒假得去日本跨年。可以呀，你先把你。哎，方向不对，先走方面。你坐反了。对，这是方向。哦，要坐回去。不是，走出方向要走别个位上。手的哎，手的绕右边，手的就要跟那个。我直接从脚跟里放，没说进脚跟里放。难怪别人都来。哎，你自己往那儿跟里放。就手软。对对对对，这新加坡的。巴黎问一下这个。啊，我要买一个。
这个地方。时间了，红笔都红笔，你要看人类。他吃的干嘛？我下课就聊你了。现在是来新加坡没有一天不用豆包，豆包都快乘以7了，啥都能豆包。我在想他们小煤豆包都怎么吃来着？前进方向左边，直接看出来有没有？哎呀，我晕倒，好热呀！你走了。加点猫。对的，不可以这样跳。Bapak, masuk. Jangan tunggu lagi. Masuk aja.当然是假的香水。